路透社11月23日报道，特朗普政府将宣布89家中国航空、航天和其他领域的公司列入与军事活动有联系的企业清单，限制涉事企业购买一系列美国商品和技术。路透社说，他们看到名单上包括中国商用飞机有限责任公司、中国航空工业集团有限公司和10家关联实体，其中中国商飞是可以同波音、空客竞争的企业排头兵。这份名单是由美国商务部拟定，如果美国政府认定这些企业是中共和俄罗斯的军方终端用户，美国供应商必须申请许可，才能够将商用产品卖给他们。中国商飞我们知道虽然是号称中国大飞机 C919、或者也在准备 C929 主要的那个承包商，中共宣传中一直把它作为中国高科技先进科技的一个里程碑的事件，但实际上我们也知道张飞的 C919 大部分零件从引擎到电子设备到那些导航的最关键的设备呢，其实都是这个美国欧洲公司的。那现在这么一制裁的话呢，这意味着中国这个自己的大飞机项目马上就是下马。这个月12日，特朗普总统刚刚签署一项行政令，禁止美国投资者对中国军方拥有或控制的企业进行投资。该规定明年1月11日生效，可能会影响到包括中国电信、中国移动、海康威视等31家中国企业。他们是在今年早些时候被美国国防部认定为受中共军方支持。美国华盛顿信息与战略研究所学者李恒清表示，特朗普政府对89家中企的限制是既定方向上继续推进，将来还会有很多对中共的制裁。为什么这么说呢？您可以看到哈，越来越多的美国人现在认识到了中国共产党不仅是在用市场换技术，而且在很多问题上呢实际上在欺骗，比如南中国海原来一直说呢是用于非军事用途，结果呢他造了7个岛礁以后在上面全部装上了地对空和地对舰的导弹，全部用于军事用途。中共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回应说，坚决反对美方无端打压中国企业，又称中国企业始终坚持依法合规经营。这一点呢，纯粹是骗人的鬼话。这些企业如果是民用的，但是共产党一直在倡导的一件事情叫军民融合，就是所有的民用企业一旦军队需要了，一旦国防需要了，就全部转化成军用企业。所以你有哪一个技术、哪一个产业不是跟军工联系的呢？目前美国大选尘埃未定，特朗普团队还在进行法律诉讼。美国南卡罗来纳大学艾肯商学院教授指出，从这次名单可以看得出特朗普政府的决心。其实美国政府呢，现在虽然是在一如既往的在做川普政府在做的该做的事，在继续围剿中共，就是最后的实际上一定要把所有的潜在的可能被中共用来窃取技术或军民两用技术用于军事发展的那些公司呢，所有这些漏洞都会一个一个堵上。除此以外，24日美国媒体报道，特朗普政府的高级官员表示，他们正在推动对中共采取新的强硬措施，这个是一项最宏大的行动，将建立一个西方国家的非正式联盟，在中共利用贸易实力胁迫其他国家时联合对中共采取反制措施。根据这项联合反制计划，当中共采取抵制进行的行动时，盟国将同意购买被抵制的商品，或者是提供补偿，或者盟国可以共同同意就损失的贸易对中国加征关税。